各位朋友，大家好。先说几句，马上就要在上海展开的第十二轮中美贸易谈判。这次呢，中美贸易谈判的地点从北京改到了上海，据说啊，这是北京方面主动提出的要求。北京把谈判地点改在上海的，其实他就是做给国内的老百姓看的嘛，他就要显示好像他们某种对美国一个强硬的姿态。因为你在首都谈判，就显得你这个对这个谈判很重视；如果你在首都之外的地方谈判，就显得对这个谈判不是那么重视。所以呢，北京啊就试图用这个中美贸易谈判的谈判地点的变化，就是向中国的老百姓表示啊，说他们啊对这个美国没有服软，他们对这个谈判无所谓，不是那么重视。还有一点啊，需要关注的是，这一次中美贸易谈判的，就是中方的主帅刘鹤呢，突然被冷处理了，官方报道不提他了。自从去年阿根廷的那个中美首脑峰会之后呢，北京公布的中美贸易谈判的消息的时候啊，他总是要突出中方牵头人刘鹤和美国的主帅莱特希泽和姆努钦。可是这一次啊，大为不同啊。北京在公布这个中美贸易谈判的消息之后，他没有提到刘鹤，就让人们感到十分的意外。我们这里就比较一下北京官媒对第十轮的这个中美贸易谈判的通稿，以及对第十二轮中美贸易谈判的通稿。在这个第十轮的中美贸易谈判的通稿中说啊，4月30日至5月1日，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国务院副总理、中美全面经济对话中方牵头人刘鹤与美国贸易代表莱特希泽、财政部长姆努钦在北京举行第十轮中美经贸高级别磋商。可是在这一次第十二轮的这个通稿中啊，他就是这样说：为落实两国元首大阪会晤达成的重要共识，双方牵头人将于7月30日至31日在上海见面，在平等和相互尊重的基础上举行第十二轮中美经贸高级别磋商。那显然这一次北京的官媒他故意不用这个中方牵头人刘鹤的说法，他就改用一个叫做双方牵头人这么一个很含糊的说法。这样的说法就说明啊，这一次呢，刘鹤在这个中美贸易谈判中间呢，他可能也还算是一个牵头人，但他已经不是北京唯一的牵头人了。那么像商务部长钟山这些人可能也会成为牵头人之一。其实过去就有人提出过啊，就是刘鹤他就是一个学者型官员，他并没有国际贸易谈判的经验，所以让刘鹤去当中方谈判主帅并不是一个理想的人选，所以就建议习近平换人。可是习近平啊，他特别信任这个刘鹤，所以过去十一轮谈判一直都是重用刘鹤当主帅，是非刘鹤不可的。那么这次如果是刘鹤不当主帅了，或者他不是唯一的主帅了，那这件事情啊，显然就和前一段时间北京官媒大批那个投降派这么一个事情有关。从北京官媒批投降派这个标准来看，刘鹤呢，他不管从哪个角度来看，他都是属于那个投降派的代表人物了。所以呢，刘鹤今后会怎么样呢？他的动向是很值得我们关注的。我们转过来说今天的主题，习近平的性格呢，就是那种所谓闲不住的人，他只是闲不下来啊，就是安静不下来，他总要惹点什么事情出来，他才觉得他有事干了，才觉得有存在感。昨天呢，北京国防部啊，就突然发表了一个题为《新时代中国国防》的白皮书，这个就是习近平闲不住要惹事的一个最新的作品。那为什么这么说呢？我们看一下这一次这个新时代中国国防白皮书的初衷背景啊，就可以很明显的看出来这一点。本来啊，这个所谓国防白皮书啊，是对于美国这些民主国家好像它是一个必须的事情嘛，因为民主国家它要定期对民众说明国家的国防政策以及国家的国家安全，我们怎么样处理这个问题。那对于中国这样的独裁国家来说，它本来也不需要向民众来说明国防政策，
所以国防白皮书啊，对于中国来说本来根本就不需要。那在毛泽东和邓小平当中央军委主席的时代呢，北京啊从来没有发表过国防白皮书，这点都毫不奇怪的事情。那1997年邓小平去世之后呢，江泽民啊就成为了一个真正的中央军委主席。江泽民的思想是比较西化，所以他当了这个中央军委主席之后呢，北京啊就开始学习西方国家，就是也开始搞这个定期发表国防白皮书这么一件事，就是每2年就要发表一份国防白皮书。胡锦涛继任了中央军委主席之后呢，可以说萧规曹随啊，他就继承了江泽民定的那个所谓每2年发一次国防白皮书的这个惯例，他也每2年发表一次中国的国防白皮书。可是等到2012年，习近平当了中央军委主席之后呢，他就打破了过去江泽民立的那个每2年发表一份国防白皮书的惯例。从此之后呢，北京再也没有发表过国防白皮书。那这个原因是怎么回事呢？其实我们也不是很清楚。或许啊，是习近平啊认为江泽民这样的做法好像是太和西方国家学了。习近平啊，他不想和西方国家学那一套，他就喜欢毛泽东那种我行我素啊，他就喜欢不发表国防白皮书那么一种毛泽东的感觉。所以呢，习近平就把江泽民这个规矩给破了，北京也就不再发表什么国防白皮书了。可是就是昨天啊，北京突然在时隔9年之后，突然他又发表了一份国防白皮书，而且号称还是什么新时代的中国国防。那现在这个新时代就是习近平的代名词嘛，新时代的中国国防意思就是说习近平的中国国防了。那么习近平为什么要在这个时间点上突然发表这个国防白皮书呢？有这个必要性吗？现在中美关系、中美贸易战这么紧张，习近平突然在这个时间点上发表一个国防白皮书，你这不是制造紧张空气吗？不是没事找事来惹事吗？既然习近平已经破了江泽民的规矩，已经很多年都没有发表过国防白皮书了，那就干脆一直不发也就算了嘛。为什么又要突然恢复发这个国防白皮书呢？我们不管从哪个角度来看，也看不出北京这一次有发这个国防白皮书的必要性。所以呢，习近平此举啊，就叫做没事找事来惹事嘛。这一次北京是时隔9年又发表这个国防白皮书之后呢，当然就引起着世界各主要国家的关注。美国之音的报道说，北京在这个国防白皮书当中啊，就指责美国挑起和激化了大国的竞争，而美国国会议员啊，他们就拒绝接受北京的指责。美国的国会议员认为啊，美国加强军备不是说美国要挑起大国竞争，而是因为中国的军力增强以及在许多方面咄咄逼人这个方式啊，是让美国不得不应战。法国世界之声他的评论说啊，说是中国的国防白皮书是谴责美国破坏了世界的地区平衡，宣布啊要组建一个高科技的军队。英国的 BBC 评论说，在习近平担任中国最高领导人后发表的第一个国防白皮书中啊，台湾问题再次成为重点。这份中国的国防白皮书啊，罕见的就高调警示美国和台湾，说他们如果是要在这个搞分裂的话，北京啊将不惜一战。那么呢，就是在北京发表了这个国防白皮书的第二天，美军啊就派一艘军舰通过了台湾海峡，等于是对北京这个所谓的警告打脸了嘛。如果说北京啊试图用这一份国防白皮书来警告或者威胁美国不得插手台湾问题，否则后果很严重。那么美国在北京发表国防白皮书的第二天，他们就派军舰通过台湾海峡。由此可见呢，北京这个国防白皮书不但对美国没有起到一个警告的作用，反而是自己被打脸了。台湾也对北京这个国防白皮书啊反应是十分的强烈。台湾的陆委会对北京这个白皮书提出了抗议和谴责。
在今年年初，习近平就发表了所谓"一国两制"统一台湾的讲话，结果在台湾啊引起一个轩然大波，就使得本来已经是可以说奄奄一息的台湾总统蔡英文啊给咸鱼翻身了，等于是他在替蔡英文助选帮忙。那么这一次习近平又发表这份国防白皮书，是不是又要起到一个反效果，又要反而帮这个民进党蔡英文起到一个助选帮他当总统的效果呢？关于这个问题啊，在北京国防部举行的这个所谓叫做中国白皮书的这个新闻发布会上啊，就是有台湾记者提问说，解放军动作越大，这等于是在帮台湾民进党蔡英文助选，拉抬他们的选情，这个问题你们怎么看？国防部新闻发言人啊，没有正面回答这个问题，反而他是发出这个威胁说啊，我们必须坚决指出，搞台独是死路一条。如果有人胆敢试图把台湾从中国分裂出去，中国军队必将不惜一战，坚决捍卫国家主权统一和领土完整。但其实我们看过去的盛世已经多次的证明了，北京越是什么大动搞大的动作啊，去打压台湾，反而是让这个台湾民进党获得了更多的人气和选票。本来这一次蔡英文能不能当选总统还不好说，可是呢，习近平发了这个中国国防白皮书之后呢，就要成为蔡英文当选的最大的助推器，反而很可能啊，要帮蔡英文再次当选总统。所以说，习近平发的这个中国国防白皮书啊，除了造成中美关系紧张之外，还帮助台湾的这个民进党助选，它的这个效果啊，都是负面的效果，没有任何正面的效果。所以习近平啊，这是再一次叫做没事找事嘛，你就是没事搞一个这个白皮书出来，那不是找麻烦吗？给自己。唯一对习近平发表这个中国国防白皮书表示欢迎的，大概只有俄罗斯了。那么在这一次北京这个国防白皮书中啊，他对中俄两国关系啊保持一个高位的运行啊，他觉得是对维护全国的战略稳定具有重要的意义。那么从俄罗斯看来，北京这一次的这个国防白皮书啊，他一方面指责美国破坏全球的稳定，那另一方面他又称赞和俄罗斯的军事合作，那对于俄罗斯来说，当然这是一件好事儿。最近呢，北京和俄罗斯的这个军事合作可以说不断的升级，就在前几天的7月23号，中国和俄罗斯的空军的各两架战略轰炸机啊，他们组成一个叫做联合的巡航编队，他就飞越了东北亚地区的韩国和日本附近的空域。对于这件事情呢，北京的那些媒体啊，在得意洋洋的宣传，说是中俄两国联合的巡航行动震动了美日韩。因为现在东北亚地区啊，是美国、日本和韩国他们结成一个三国的军事同盟，而中俄两国的轰炸机在这个东北亚的空域飞行啊，又看成是要挑战美日韩这个三国的军事同盟。这件事情啊，就让中国的很多小粉红爱国群众是大为兴奋了。对于中俄的这个军机啊联合编队进入东北亚空域这件事情啊，美国啊就做出了一个很强烈的反应，声称啊美国要坚决保护盟国的安全。其实呢，当天还有另外一架俄国的预警机是两次进入了韩国独岛上方的空域，所以呢，韩国当时说紧急升空战斗机拦截，并且还发射了数百枚的机枪子弹表示示警。在此之后呢，韩国的外交部啊又分别向俄罗斯的驻韩国大使和中国的驻韩国大使提出了严重的抗议。你像这种啊轰炸机通过其他国家空域这个事情啊，这是一个很危险的事情，弄不好就会擦枪走火。北京你跟俄罗斯玩这样游就是很危险的游戏啊，可以说实在是一个不明智的事情。那有人认为啊，美国啊是因为害怕北京和俄罗斯结盟，所以呢他们就会拉拢北京，就会对北京妥协让步。这种说法是完全把现在的世界跟几十年前的世界给颠倒了。因为当年美国的主要敌人是苏联，
而那个时候，中国其实是美国的次要敌人，所以呢，美国就要拉拢中国这个次要敌人，一起去对付他的主要敌人苏联。而现在呢，美国的主要敌人呢，他已经变成了中国了嘛，俄罗斯反而成了美国的次要敌人。那既然美国认定中国是他的主要敌人，那美国怎么可能去拉拢中国对付俄罗斯呢？现在美国人都在谈啊，是不是要拉拢俄罗斯来对付中国的问题？从来没有人说要拉拢中国去对付俄罗斯。所以呢，在美国已经把中国当成是主要敌人的情况下，你不管北京怎么去和俄罗斯结盟，美国也是把你北京当做一个主要的敌人，他不可能是为了俄罗斯去拉拢北京的。所以呢，这些人啊，指望说是美国。害怕北京和俄罗斯结盟啊，就会拉拢北京，就会对北京妥协让步，这是一件根本就不值得一播的事情。总而言之吧，就像我们前面说的那样，习近平啊，他是一个闲不住的人，他不时啊，总要惹点什么事情出来。我们看这一次北京发表的国防白皮书，不管你从哪个角度来看，都是所谓的没事找事，是一个胡闹嘛。但问题是，这一次习近平是在军事上面来一个胡闹，这个胡闹就能闹大，因为你这个军事国防的问题啊，不比经贸问题啊，不是说什么中美贸易战这么简单的事情。你在贸易方面，中美即使发生什么大的摩擦冲突，这个后果还是有限的。可是，一旦中美在军事方面发生什么冲突或者摩擦的话，那个后果可以说不堪设想了。有人认为啊，这次习近平发出这个国防白皮书，就是为了警告美国要收敛一点，你不得插手台湾问题。可是呢，美国就在北京发表这个国防白皮书的第二天，他们就派军舰通过台湾海峡。由此可见啊，习近平的这个国防白皮书根本就没有起到警告或者威胁美国的作用，根本没有让美国有所收敛。所以说呢，这次习近平。突然发的这个国防白皮书啊，从北京的角度来看，完全都是负面的效果嘛。因为你除了造成中美关系紧张、帮助台湾的民进党助选之外，你没有任何的正面的效果可言。那么这一次是谁给习近平出的主意呢？难道就没有人试图来劝阻习近平不要这么胡闹吗？我们看习近平周围的人啊。估计是没有一个人试图要制止习近平的任性和胡闹，相反啊，他们都在支持和怂恿习近平去胡闹。我们看中国的历史啊，凡是历史上的昏君皇帝，他们的身边啊，都是被这样的人所包围。这样的历史剧呢，其实我们已经看过很多很多了。好，今天先说到这里。非常感谢各位朋友观看我们的频道，谢谢大家。